Full White Life 经过一冬的酝酿等待，还没来得及在春天驻足停留，就已是野花遍地，绿树成荫，生机勃勃地赶夏天的场。白杨树枝挂满了绿油油的新叶，连树干都泛着新鲜绿意，种类繁多的鸟儿唱响了整个树林，最打眼的黄色美国金翅雀不时在树枝间轻盈跳跃。这只嗷嗷待哺的鸟宝宝探出好奇的小脑袋，期待一飞冲天的历史时刻。不远处，一群北美野牛在悠然自得地吃草，靠近铁丝网的牛妈妈看见人后召唤孩子小跑着离开，牛群接受到风险信号瞬间奔腾起来。草场旁茂密森林里的树屋常常让人生出一探究竟的冲动。拓荒者居住的草皮屋四周一片葱茏，当年他们大概最期盼生活无忧的夏日到来吧。在绿树成荫的步道上慢行，不小心就惊扰到身心机警的鹿。小鹿似乎还懵懂不谙世事，躺在地上晃着脑袋，愉悦地享受新天的晨光，然后起床梳理吃早餐。勤劳的小松鼠发现了美味的花生，一趟趟的搬运，储藏在不同的地点。夏日里的 Full White Life 最美的是湖，湖水映衬着蓝天白云。这只野鸭妈妈浮游在水面上，看护着六只小鸭成长。而学会飞的野鸭在脚步声中已展翅飞远。一只乌龟在水草间游游停停，似乎在听大自然的声响。被湖里的热闹人声吸引前往，原来是皮划艇夏令营开始了。帆船码头位于游客中心旁的湖边，风大的时候，点点白帆在湖里勇敢前行。平静湖面见或出现大浪花，一定是鱼儿一跃腾空后落水了。这里环境优美，设施完备，应该是垂钓者的理想之地。夏日里的 Full White Life 俯首抬眉间，都是盛放的生命，和谐的交响。